主料中排300克，辅料红菇、豆腐、姜片、盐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排骨洗干净备用，放锅里用开水照下，去掉血水。排骨放砂锅里，加清水和姜片炖上20分钟，然后再加红菇炖10分钟，最后加豆腐烧开和调味即可。最后的成品，烹饪技巧，红菇豆腐炖排骨，简单又有营养的一道汤，一年四季都适合吃。红菇含有人必需的多种氨基酸等成分，有滋阴、补肾、润肺、活血、健脑、养颜等功效，经常食用能强身健体、延年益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